3月3号，中国广东省惠东县平海镇河下村的村民拉横幅、抬棺材，封堵万科双月湾旅游度假区的通道，抗议官商勾结私买他们的土地。河下村村民举着“官商勾结，百姓遭殃，还我土地”的横幅进行抗议，并且用四副棺材封堵万科的通道。棺材上写着“官商勾结，无法无天，欺压百姓，强夺土地”16个大字。除万科车辆外，并不阻挡其他车辆。当地一位酒店职工向记者证实了这次抗议事件的发生。就是说路上在公路边，摆放着4副棺材，然后横联写着什么东西啊？我忘记了，就是不同意卖土地这样子的。我们居住在这里的居民就是不同意，就把海呀、卖给他们这些做旅游业的。村民表示，2010年平海镇官员和奸商勾结，用欺诈威胁等手段，把河下村村民的土地卖给了当地有钱的商家，而商家又以高价把海边那片土地转卖给深圳万科。而村民却没有收到补偿，连休渔期的补偿金也被村支书吃掉了，村民没得到一分钱。村民曾经多次上访和抗议，但都遭到大量警力镇压。这次为了表达誓死保卫土地的决心，村民用4副棺材堵路抗议，希望引起有关部门的重视。记者打电话向惠东县宣传部长查询抗议情况和原因，对方称事件已和平解决，但又表示政府还将派工作组去做进一步工作。当记者请他提供村民代表的联系电话，以便全面了解情况时，这位宣传部长以村民代表不愿意接受采访为由，不予提供。下一个工作组事情，我现在接下来没有办法答复你。平海镇地处广东东部沿海地区，距离香港38海里，全镇有人口约3.7万人，河下村有1700多人，是全国有名的长寿村。近年来，万科集团在双月湾大搞房地产和旅游开发，大量农民赖以生存的土地被占用。新唐人记者易如、兰竹采访报道。